这是一个端吸泵，一种常见的离心泵。而这是你的领导，他告诉你这台泵出现了流量不足的故障，让你立刻进行检修。你到底该怎么做呢？其实对于一般的离心泵故障，我们都可以根据故障现象进行简单的原因分析。比如说流量不足，表现为系统压力不足或者输出不稳定，那么可能的原因就是泵内部堵塞、叶轮损坏或者是转速不足。对此，我们要做的是检查泵入口的过滤器，清除堵塞物，检查叶轮，如有损坏及时更换。同时要检查电源和驱动装置，确保泵的转速符合规定。如果离心泵表现为噪音过大，那么我们需要检查轴承磨损情况，及时更换轴承，还要确保泵与管道匹配，避免共振，清理内部异物，保持泵内清洁。此外，水泵泄漏也是常见的故障，这一般是因为密封件老化、O 型环磨损或者是连接处松动。处理起来呢也不难，就是更换老化或磨损的密封件和 O 型环，后续还要定期检查连接处，确保紧固无松动。以上就是离心泵常见故障与维修方法了，你学会了吗？